对的码头呢，这次由于这种开放的姿态展示给各国，所以各国军舰包括中国军舰呢一起并排在这里互相观摩学习。舰艇之间的官兵啊，互相可以登上对方的舰艇进行观察、交流、拍摄和学习的。那么互相也问问各自的装备啊、型号还有攻击能力等等。那么像是我身后这艘中国的导弹驱逐舰呢，现在也装备给中国的不同的舰队。那么这一次啊，中国海军的副司令丁义平呢，在最近接受中国官方媒体采访的时候特别透露说，中国这一次啊派出的这个参与展示和阅兵的军舰呢，都是中国现役而且是比较先进的，既包括有北海舰队，也有南海和东海舰队相关的舰艇。那么说到这次的展示呢，除了中国自己展示号称全部是国产的先进的舰艇以外呢，非常重要的还有一点呢，就是其他国家也纷纷的派出一些先进的现役装备来参与。比如说俄罗斯，我们看到俄罗斯最大型的这个导弹巡洋舰啊，确实停在这个码头当中是庞然大物，比起别的国家的军舰呢，它都大出一大块。另外呢，美国也派出先进的导弹的这个攻击舰。另外呢，还有就是印度这样一个印度洋号称的海洋强国，也派出两艘导弹的驱逐舰来参与。可见各国呢，都希望在这样一个地方呢，在区内营造自己海军强国、海军强大势力这样一个形象，来互相的较劲和比拼。另外呢，在这次的整个过程当中呢，有些国家也是比较的受到关注啊。我们知道，日本跟中国呢，在东海、在钓鱼岛呢，有一定的争议，特别是现在还窃据钓鱼岛。那么日本呢，这次也派出记者团，另外军事代表团也来参与了。但是日本呢，据说是想派军舰参与这个多国的活动，但是呢，中方呢到最后也没有答应，所以日本的军舰是没有来的，只有他们的军事代表团来观摩。另外呢，越南和菲律宾这样的跟中国在南海啊、西沙有一定争议的国家呢，他们也是派出了军事代表团啊，专门到现场来观摩，来看各国的海军，特别看看中国的海军，但他们呢也是没有派出舰艇的。相反呢，就是像这个巴西还有孟加拉呢，他们是本来不在这个中国这个展示活动邀请之内啊，但是他们呢主动要求派出他们的军舰来进行这个参与。可见有的国家是很想参与到这样一个国际盛世的军事展示当中的。也有一些国家像是泰国，他们派来的一些军舰呢，据说还是中国给他们制造的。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国际的一个海军的活动当中呢，各国的军舰也是互相比试啊，中国派出自己国产的装备、国产的军舰，外国也希望拿出一些强的装备来跟中国、来跟国际媒体的这种曝光当中呢，更多的争取自己海军的这种所谓强大的形象的号召力。那么我们在现场观察到呢，大家都希望拿出一些所谓真实的厉害的本领出来。好的，经过一轮热身之后，新闻背景都清清楚楚了。稍后在焦点，我们会有更强劲的独家专访，还有请来北京、香港、青岛三方面立体的去点评这次海上的世界海军盛事。好的，请看我们的军情观察员独家专访海军丁副司令。我代表这个军情观察室节目，司令，我想问军情观察室，我早有了解。对，司令，我想代表这个海外包括华人呢、啊，大家很关心一个，就是中国现在面临一个海洋的问题啊，包括海洋的安全问题呢，华人也都很关心。作为海军，作为一个保护这样的一个军种，怎么发挥对海区的保护？因为我们的海区面积实际上是很大，从北到南。中国有18000多公里的海岸线，有6000多个大大小小的岛屿，我们的海洋国土的面积也很大，我们保护海洋国土和海洋权益，是我们中国海军的神圣职责，也是我们的使命所在。正因为这样，我们中国海军才需要发展、需要建设、需要强大。除了提到和平和和谐以外啊，会不会在装备发展各方面，大家很多，特别是我们很多华人也非常关心，在这方面，比如投入技术、人才、资金等等，在海军的装备上会更加的这个关注和提升呢？我已经讲了，从我们党的第一代领导人毛泽东那时候起，他就要求要建设一支强大的海军。我们党的历代领导人一以贯之坚持这个思想，就是要建设一支强大的人民海军。
在这个方面我们是一以贯之的，也是要经过许多的海军官兵去努力奋斗的。中华民族的强盛离不开海防，只有强大的国防和强大的海防，我们才能更好地维护我们国家的独立主权与和平，也能维护我们民族的长远的和平与发展。我们注意到这一次啊，其实不但是硬件很多军舰都摆出来，而且在军方高层的讨论会上面呢是唇枪舌剑。我们看到美国一个高官他就提出来，哎，我们也是要和谐的，但是我们的和谐你不要碰撞我啊，你不要发生一些安全海上的安全的岔子，其实就是指刚刚在南海发生的这个中国这个军民驱赶美国间谍船这个事情。问题是美国间谍船逼到中国的这个200海里专属区，并不是中国逼到海参崴或者是华盛顿的外海，你不让我去驱赶你，这个碰撞是没有道理的。但是没有关系，这个只是说明中美或者中国和周边一些海洋国家有存在的这样的矛盾。这些矛盾解决的方法是什么呢？就是中国要把它的海军壮大起来，把它的这个核潜艇，把它的常规潜艇，把它的反舰导弹，把它的这个海军航空兵通通都发展起来，一步一步从近海到远海，从绿色到蓝色海洋，这个实力才是最后在这个谈判桌上讲话的根据。好了，下面我们请教一下这个徐光宇将军。徐老你好，请问您在眼中看今天的海军，中国的人民海军，它的这个武器装备有哪些亮点呢？我个人认为我们中国的海军在发展中间的话，由于我们国家的特殊的情况，所以我们基本上是抓住特别需要特别重点的一些项目啊，先上，比如核潜艇，能够发射弹道导弹的核潜艇，是吧，核攻击潜艇，以及很重要的海上的现代化的导弹驱逐舰，这一类的是我们重中之重，根据我们当前的这种技术能力和国家的经济基础优先发展。在70年代初，我们导弹核潜艇就开始发展，就说明我们的领导层很有远见。但是总体来讲，我们海军我认为在硬件方面还是这个和西方先进的相比啊，还有很大差距。这个差距主要表现在两个方面，第一，舰艇的种类还欠缺。根据我们国家这个情况和我们的经济技术实力，我们为什么迫切的需要解决航空母舰，解决海上的制空权，